8月23日，松花江唱响曲《师弟家乡》大型交响合唱音乐会发布会在京隆重举办。著名曲作家印青、歌唱家牟炫甫、柏林、郑绪岚等人出席亮相。此次音乐会将于2011年10月10日在北京北展剧场隆重举行，将以更高的层次、更全面的视野昭示哈尔滨绿色生态系统的丰富多样性。观众们不仅能听到太阳岛上浪花里飞出欢乐的歌、我爱你塞北的雪等脍炙人口的经典名曲，还有精心为本次音乐会所做的哈尔滨之夏、重归太阳岛、一条大江船过城。柏林老师参加这次音乐会，回顾当年的一曲太阳岛上，对比今日的重归太阳岛，更是意味深长。当年太阳岛上那首优美的旋律啊，现在还让我们记得，但是这歌词拿到今天来说就不太合适了。比如说什么小伙们背上了心爱的猎枪，现在是你上哪儿打猎枪？保护不能再打猎了，不能背猎枪了，所以我新创作这批歌曲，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动听。说得好不如唱得好，此次活动柏林老师献唱了一小段当晚表演曲目，台下掌声连连。美丽的太阳岛上，白云悠悠飘荡，哈尔滨之夏歌声今天还在回响。你听你听你听吧，歌声在空中飞扬，这就是我的家，天鹅的故乡。